可怕了，太容易撞那个玻璃上了。这角度好。哎呦我的天哪，我的天！这是今天刮大风，外面的空中飞人在收那个绳子，你看他们这个多危险的工作，同样是工作，但是用生命来换。你看飘来飘去，其实有时候人的命就是不由自主，飘来飘去，挂着就挂了，要挂不住就真的挂了。他在群里边，对，他在群。要开个窗户了，开。取谁啊？够狠！你选一个节，那个快捷的，选快的英语呗。你架个架子在这儿吧，这就不用举了。给我个支架来。你发一个到群里边。啊？我没有。这太危险了，上面下不来吗？缠住了呗。不是，我要从那里边下不来吗？非得从外边掉下来。观众朋友们，大家好，今天是2024年5月30号，欢迎来到方大言，我是方专。开篇小视频你也看到了啊，这个视频让我感觉到今天我必须要录一期短，但是要精炼、要深刻的话题，咱们要聊聊这个事情。看起来只是央视的一些在大裤衩上挂着的一些员工，但是我们换一些场景，换一些角度，你看到这些员工他们掉到那里真的非常的危险。他们在北京这两天的大风当中，像个吊死鬼一样在那里飘来荡去。运气好，风过了还能下来。我不知道他们这些人怎么样，还安不安全？在这种反复的摇晃当中，他们的绳子上面还是否安全？这些人的样子像极了中国人现在的普通人的人生，那叫一个风雨飘摇，那叫一个老无所养，少无可依。那所以今天我实在是忍不住，咱们要稍微说两句这个事情首先从这个事情本身开始说起，这种现象的发生是非常非常不正常的。为什么因为在这种高空作业，它都是有详细的规范的，其中天气是非常重要的一点。中国甚至整个世界都已经建立了完善的天气监测体系，甚至都可能可以预报预警地震了。那么这种强风强对流天气在天气云图上它是不可能没有展现的，所以我们只能知道一个结论，就是没有人把这个相关的大风天气的事情告诉过这些实际进行窗外危险作业的这些农民工师傅们，没有人告诉过他们我不知道他们是在清理这个外墙，还是在做这个擦玻璃，还是在做什么其他的维修，我不知道。反正这么一排排的这个线荡在那里，我真的怕他们这个线的上端在这窗户沿上磨来磨去，磨断了，人就掉下去了。而且如果在风的这个吹的过程当中，这两个工人互相他们绕在一起了那危险更大。谁抓不住，或者谁这个安全绳没系牢，有可能都掉下去，掉下去就没命了。你看看大裤衩多高呢，对不对所以这种你说作为一个底层，咱们想象一下，咱们现在不管您是哪儿的，是吧？峨眉山的道士，还是昆仑山的侠客，甭管您是谁，咱们现在就假设您就是在那个绳上，咱们代入一下那名玻璃工，你可能是一个3、4线城市来北京打工打拼的一个北漂，你家里头还有上有80老母，下有3岁儿童，你的老婆不漂亮，但是很贤惠，还在等着你回家。你现在吊在这根绳上，你心里什么感受？你觉不觉得虚得慌？你觉不觉得你被背叛，你被抛弃了？在这种自然界的大风当中，你能抓住的只有你手上这根绳子，你只能祈祷这个绳子质量够好，你只能祈祷上面系得够牢。这种感觉太糟糕了。
啊，然后进而由这个绳子，由这个景象，我就想起了现在很多中国的中年人。那我有一些中国的朋友，当然毫无疑问都是正常的啊。他们因为种种原因，他们不愿意出来，或者他们出不来。他们在中国里边有时候跟我们私下聊天吐槽，他说：“真的，现在中国活得太难了啊！他们中年人就像这根绳子一样，上面系着一头，下面系着一头。那比如说，根据中国官方的数据，现在中国的人口老龄已经占人口总比例的，就65岁以上的人啊，占14%多，就是大数15%。中国整个总人口里边，15%是65岁以上的老人，65岁以上的老人就需要人去照顾，对吗？啊，就需要子女去照顾，这个人口基数就需要的中年人的人口基数一下就上去了。而下面呢，下面的孩子又因为工作的原因，就是因为这个父母工作的原因，而没有得到一个很好的照顾，留守儿童。啊，现在中国的环境恶化到什么程度？就是已经不是留守儿童的问题了，是儿童都不敢来到这个可怕的国度，就是中国的人口断崖式下降。我看了一下我手里的数据，中国的幼儿园倒闭潮应该是人口出生率断崖式下跌那种最直白的写照了。啊我想2022年的时候。啊，是中国人口好像就是幼儿园倒闭啊，第一年发生这样的情况，就幼儿园没有增长，反而倒闭，反而闭园了。如果我没记错的话，当年因为是第一年嘛，第一次发生，总共只倒了5000家幼儿园啊，关闭了，没有那么多孩子不干了。但是到了第二年，2023年，我看了一下，我又查了这数据，从5000家直接飙升了1万家，达到15000家。幼儿园关了，孩子少了。说中国是3岁也不4岁嘛，开始进幼儿园嘛，没有孩子送进来，连生都生不出来，不生了。知道生了没人照顾，照顾不了，给他不了好的生活，我们宁愿不生。所以老无所养，少无可依，这就是中国眼下的普通人的现状。啊，真的像那个，就是我想起我们那个小时候唱的一首老狼，那个著名歌手老狼的那个歌叫《麦克》，我记得里边有一首歌词特别经典，说麦克，你远远飘荡的生活像一只塑料袋在飞翔。哎，跟我今天看这个央视的画面，真的我脑子里就不由自主的想起那个歌词，想起那个旋律。可能老狼他们当年写这歌的时候不是这意思，但是现在这个场景就特别的贴切。它像一只船，上面长满了贝壳。当他再度回到家乡的时候，他发现他不认识这里，那种茫然，就跟现在中国的一样。中国的那一代人，70后这一代人，他们，你别看我不是70后，但是70后那帮人，他们建立了这个时代，建立了这个世界，建立这个目前的情况，但是他们在城市里边却没有立锥之地。你不要觉得好像我北京人就怎么样，北京现在还有多少的北京人？很多老北京都被死走逃亡啊，都已经离开这片土地了。北京人现在没有北京人，北京人现在是，对吧？某些地方呢不能提名字的人在管着。北京人被向低端人口清出去，等等，这都不说了啊。上面这一根绳，我们在下面就是这么飘荡着。中国的这个差距待遇就跟我们上一期聊这个直升机是一样的，它差距真的是大到一个令人发指的地步。我给大家再看一张图片，你看这图片，这是叫不同的基本养老保险领取人的待遇比较，从2013年到2022年，这大概是10年的时间。你仔细看，它上面分了3类，就是机关事业单位是一条线，企业职工是一条线，城乡居民是一条线，然后旁边左边是它的这个每月的收入哈。你注意看，在这个图片当中，你似乎只能看到2条线，一条红线，一条橙线。为什么呢？你仔细看下面啊，还有一条黑线，紧紧的贴着这个轴的底部，贴着时间轴，再往前蔓延着。这个轴就是城乡居民的基本养老保险的这一个数额，几乎没有什么变化
啊，然后企业职工这个还算凑合，一条线稳步上升，然后啊，咱圣上亲自指挥、亲自部署的这个机关事业单位的这条红线，虽是波折看起来最大，但是它涨幅也最大。你仔细想想这3条线里边啊，这3条线里边蕴含着中国这上下飘摇的人生最我不想骂人啊，就是最恶心的不公平。那中间这条线你不用管，中间是企业，企业为什么能够教这些东西弄成？因为企业在盈利，这是人家该得的啊。过去中国发展还比较稳定，但企业不挣钱倒闭了，这不是也完犊子吗？对吧？所以实际上中国政府负责的就是上下2根线，一根是机关事业单位的，一根是下面普通的城乡居民的。那你看看现在的差别有多大？之前我看到官方有说法，说什么啊？我们当年2018年、19年的时候，我们是2个多人，2.6几吧，就咱们说是2个半人吧，3个人出钱交这养老金养1个人的比例大概，但是说要到了2035年、2050年的时候，只有1个人养1个人养老金，这都是纸面算法。实际上，中国的养老金这些钱根本撑不到那个时候。就这种差别待遇，你想想，一个特护病房，一个靠这个叶克膜维持，一个靠插管维持的老干部，他的病床费、他的养护费、他的医疗费、他的人工费，就能抽干不知道多少万个普通的家庭的医药费。你这怎么评得过来呀？他可是没交过这个钱的呀，纯是靠，对吧？革命的公疗入伍。你根本比不了，你怎么比呀？那普通老百姓跟他有的争吗？没得争，你争不过。所以现在眼下中国社会让我觉得特别讽刺的点在于，中国老说封建社会不好，其实呢，我现在发现中国还不如封建社会的啊。我们说社会的发展，时代的进步，解放生产关系，解放生产力，咱们那时候都学过。那奴隶社会是为什么被淘汰的呢？是因为奴隶知道自己是奴隶。所以他们不努力工作，没有监工盯着，他们就偷懒，所以社会生产效率就上不去啊，所以这社会就不行，发展力就不行。所以呢，后来开始的变成了解放奴隶运动，是不是啊？我们变成自由人，为自己干活。你的重点在于什么？重点不是在于你为自己干活，重点是在于你的生产动力，你积极性被电动起来了。但是你看眼下中国特别牛叉在于哪儿呢？就是真的是东升西降，这个是正面的翻译啊，东升西降什么意思？就是中国人他们实际上干的还是奴隶的活啊，还是奴隶一样，但是通过种种洗脑告诉他们，你们不是奴隶，你们是社会主义接班人。所以让一群奴隶爆发出了为自己干活翻身农奴把歌唱的热情。既享有奴隶的实质，又迸发出了自由人才有的工作热情。哎呀，我天哪，这他妈一群劳模，这样的人民哪儿找去？你这么干，美国人早起义了。你想想，有人说你这太羞辱我们了，我们不是奴隶。我也就是出来了，我不出来，我连我自己一起骂，我他妈也是奴隶呀！你观众朋友们，你想想，在中国生活的谁不是奴隶？被这个社会所奴役，我们有自己的自由时间吗？我们连双休日都保证不了，还不是奴隶？什么是奴隶啊？非得拿鞭子抽才叫奴隶吗？用虚拟的 PUA 的鞭子，难道就不是鞭子吗？对不对啊？今天我还看了一个视频，是一个农村家庭，那女儿长得可能还好看一点的农村里边。做抖音，做这个小视频，做小红书，给大家分享他们的生活。我们可以看一下中国一个普通的农民家庭他的一个收入情况。我们看一下视频。Hello， 大家好，俺家的小麦已经完美收官了。也有好多人关心，就是俺家12亩小麦究竟卖了多少钱。然后今天呢，俺爸俺妈俺仨坐到一块儿给大家分享一下。俺家总共是12亩小麦啊，这不俺爸刚才就是做了一个详细的列表，然后我给大家讲解一下啊，就是12亩小麦就是种麦哈，就是化肥、种子、小麦、农药、割麦、除草剂这所有的东西加起来是总共是3810，
然后俺家的12亩小麦今年是没有留一个哈，就全部卖了，卖了是9392。小麦的价格是今年小麦的价格是7毛到8毛之间，这是湿麦的价格。干麦的价格是1块1毛3到1块1毛6，是吧？对。对。然后呢，出去就是支出去的给卖的总共哈9392减去支出的是3810，也就是说这一季的小麦啊，12亩小麦到手是5582。大家听到这个数字有何感想呢？真的不容易，一点都不容易。我们这一个月干钱多。没有呀，真是没有。这还忙一家子，心酸的很呐。这个求几个月了。咱们大月的弄这弄了。珍爱美的粮食吧。好，视频看完了，对吧？一家人一个季度，我不知道这个，因为农业我不熟啊，具体是3个月还是4个月还是半年，我不知道。咱们就说这一茬麦子收割完了之后，一茬麦子，一家人忙活啊，又打药，又除虫，又播种，又收割，又干嘛的，挣5000多块钱人民币的利润。你这一个月都不够，这一家人的收入，你说人家靠什么活？这就是中国普通的农民啊！你说中国经济靠内循环，就他们这个有什么消费能力？你告诉我啊！这个视频我没有截全，你到时候网上可以自己去找啊。这个小姑娘，他们水平很有限，车轱辘话来回说，所以我把多余的话剪掉了。但是就他目前爆出来这个信息，你自己看看，这就是中国真实的实力。而同样在美国，我之前有看过相关的报道啊，一个美国农户，他们家里是20亩地左右，他们种这个菜苗啊，种菜苗然后卖，他们一年的家庭总收入纯利润大概是10多万，11、2万，12、3万美金，你就别换了，咱们就挣人民币花人民币，挣美金花美金 ，OK 啊，咱别来回换算汇率，你换算汇率就给你绕晕了。你算算这两个家庭，他们差别能差多少？他们卖那个蒜苗啊，卖那个菜苗，去给这些当季的应季的吃，一年不老少挣，他们的孩子能够上私立学校，付得起这学费。只不过他们的土地比中国土地多了1倍而已。但是他们的收入比中国人多多少倍呢？对不对？你怎么算这个账？根本原因还是制度，还是利益分配的问题。说白了，就像咱们说回这个吊死鬼钢丝绳上这个清洁工人一样，他们吊在大裤衩这个当下，真的太形象了。活在当下，活在党下，活在党中央之下。他们就像一根屌毛一样，我没有羞辱他们的意思啊，但是他们，你看这个大裤衩啊，对吧？央视大楼，党的喉舌啊，这个大裤衩吊在大裤衩的下面，这个太形象了，屌丝，典型的屌丝。他们有什么？他们什么都没有啊，连大风来了都没有人跟他们说一声，今天先危险，取消作业，暂停作业。他们就像一根屌毛一样挂在那里，活下来了你就留下来了，活不下来你就被风吹走了，可能工伤都不一定给你评得上，你自己的失手问题。当然这是我无责任的揣测而已。所以我今天真的看了这个消息，我看了这个视频，我真的挺难受的。就是一个普通的视频，今天网上很多人在传，但是我看完之后，隔着太平洋，我都替这帮这个清洁工师傅感觉到委屈和不值。其实你说好像也没有那么的委屈，对吧？他拿着工钱，拿着做这个活，比平时比他们危险的人有的是，只不过我们没看到而已。但有些这种演员就是这样的，你看到了，你心里难过还是难免还是不舒服啊，难免还是激发我今天给您分享的一系列，都是从我看见这个东西到我决定要录这些视频，大概是10分钟左右的时间，我脑子里过的东西。我就把它按部就班的按照从我脑海里的经过的轨迹，我给您一样一样倒出来，给您说一说。思维可能有一点混乱，但都是我的真情实感。那种没来由的怒火，那种愤怒。有人说你呀太矫情了，跟你又没有什么关系，你又不在中国了，别替中国操心了。但只要还是个人，看见这种事情，作为共情能力，
基本具备的，多少还是不舒服啊。所以怎么办呢？这就是最真实的中国。记住这个画面，这是我们很多人最真实的写照。好吗？所以今天这小段呢，就给大家录到这里。对于本期内容有什么观点看法，欢迎评论区留言。如果喜欢这多视频的话，欢迎您点赞、订阅、打开旁边小铃铛。感谢大家，我们下期节目再见，拜拜。